这里的门已经被机关封死，从里面永远都打不开了。看来我女儿不在这儿。她在一个很安全的地方。这是谁的陵墓？前朝真宗皇帝的女儿，永宁公主的陵墓。真宗对她宠爱至极。 但永宁公主后来死在了他乡，所以她的这座陵墓还没有修建完成，便废弃了。永宁公主的故事我知道，她出嫁边塞，跟可汗生了一儿一女，生活幸福美满。但好景不长，可汗的哥哥赤乌竹发动了政变，杀了她。永宁公主和她的儿女也不能幸免。 被绑在木柱上，活活烧死。那时候的真宗还没有能一举剿灭赤乌竹的兵力，只能隐忍。5年以后，真宗率30万大军亲征，一举清剿了整个漠北。赤乌竹也被绑在木柱上，烧成焦炭。这里所有的壁画，都是真宗皇帝当年亲手绘下的。他在告诫自己。 永远都不要忘了丧女之仇。你引我来这儿，不仅仅是为了讲永宁公主的故事吧？那一晚，我们全家被杀的时候，你看着熊熊烈火，心里在想什么？你也是有女儿的人，如果当时死的是她。 你又会怎么做？我当然会为他复仇，但你别忘了，你要是杀了我，你跟我女儿就再没可能了。用暗图来为自己开脱，那你打错了算盘。我可不是你想的那种人。是吗？那你为什么要？ 重新描摹一遍这里的壁画呢？你是怕日子久了，自己会慢慢忘掉仇恨。人只要一天一天的活着，仇恨终究会消磨殆尽。所以你在这里不停的描绘，让仇恨的火焰继续炙烤自己，甘愿让自己的人生停在灭门的那一天。但时间不会停下来。 他会逼迫你不停地往前走，你会遇到一个人，让你第一次感受到，除了恨，人生还有些别的东西。可你却更加痛苦了，因为你感觉到仇恨在慢慢的流失，所以你强迫自己放弃这一切，选择继续复仇。 难道你就要用这个来杀我吗？你抬头看看，那些是什么？它们装满了麦粉，我只要用力拉绳，里面的麦粉就会倾泻而出。想用这支剑来杀你，的确不易。 但若用它来点燃整个密室，可就太简单了。想不到你还有这样的手段，真不愧是蒯德的孩子。你杀了我，自己也活不成，你就舍得这样去死吗？侃侃而谈，不过是证明你怕死。东夏女王也不过如此。藏海。 你有心了，但你的权衡还是出了纰漏。你知道你的决定会给我女儿带来什么下场吗？她会变成下一个你，继续被仇恨折磨。即便你知道如此，还是要这样做吗？杀了你，我的确对不起安图，但若不杀你，
对不起我死去的家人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母亲，安土，你走吧，我替你报仇。安图，你们都别过来！藏海，我替我母亲死。从此以后，我们两家的恩怨就了了，好吗？母亲，你答应我，不要为难他。住手！你带他走。不行，你肩负血海深仇，若你为我放弃，你会抱憾终生。我们两个都会痛苦下去。这个仇，非报不可。傻孩子，在大营待了10年，气性变得这般大。你倒是还没有被仇恨彻底扭曲。不过你这个样子，又如何敌得过真正的仇人？与庄如影、曹静贤一同灭门我家的人，不是你。庄如影、曹静贤，我问你，你为何认定我也是？你与庄如影的关系，我尚且不知，但你与曹静贤是多年的盟友。他算什么东西？我若真要杀快陀，还需要帮手吗？你这样想，也不奇怪。先听我说个故事吧，你再决定是否要相信我。智奴，你真像的。当年东夏战败，王庭一片混乱，我的王位岌岌可危。那一日，我遭到了逆臣的暗杀，
我掉下悬崖，以为自己必死无疑，不料醒来却身在一处营帐之中。一个大庸人救了我，他就是你爹，快多。醒了。你是谁？这是哪儿？这是大庸驻扎在丹穗山的公族营，我是大庸的青天剑监正快多，奉命在此监修风扇台。幸好剑族没伤到你要害，但至少要休养半个月。等你伤好了，我会送你离开。你信不过我？我当然信不过你。你又何必逞强呢？你到外头去，现在天寒地冻的，走不了多远，你就会冻死。好好在这里休养吧。军营里没有女眷，也没有男女之别。得罪了，多担待。来，你要的水。这也不用烧开吧？啊，你有妻室吗？我已有妻，还有一双儿女。我可以将他们接到东夏来。我是不会一直留在这里的，他们都还等着我回家呢。你竟敢看不起东夏？大庸有什么好？东夏很好，但我的家在大庸。现在工程进行到哪一步了？又往深处挖了100尺。还有，这几日风雪大，东南两边的结构较为薄弱，你指挥工匠们，让他们多加防护。是。这就是你为大庸皇帝修建的风扇台。对，是迎吾皇登山封禅，有包举宇内，囊括四海之意。你们大庸人总想着席卷天下，并吞八荒，一切都说是为了千秋万代。可真到了离开这世上的那天，又能带走什么呢？那自然是由不得我。但人活着，应该想着为他人留下点什么。这千秋万代是皇上的，也是大庸万千子民的。我看你就是想的太多，还不如做个寻常百姓，为自己而活。人在世上，就是要畅快地活一回才对。生，亦我所欲也；义，亦我所欲也。两者不能得兼。舍生而取义。这是什么？
是给我儿子做的玩具。看得出来，你真的很想念你的家人。他们叫什么名字？儿子叫智奴，女儿叫月奴。什么奴不奴的？你们大庸人就那么希望自己的孩子为奴为婢吗？是希望他们慢点长大的意思。我有2个女儿，一个叫银竹，一个叫暗图。那他们现在？他们在很安全的地方。日子过得很快，我在公族营已半月有余，也渐渐适应了这里的生活。可是伤总有好的一天。都说东夏人骑术了得，怎么样？刚跑了一趟，感觉如何？还不错。这儿离你的营帐已经很远了，今日为何到这儿来？我说过，等你伤养好了，便送你回去。现在是时候回家了。你怎么知道我家在哪儿？你的家人一直在找你。陛下！东夏王庭的内乱还未平息，殿下，你的子民需要你。你一直知道。有些事，我们终归要去面对。恭迎女王回朝。走吧，快德，谢谢你。这儿，后来，我平息了内乱，日子又回到和从前一样。但是我知道，自己心里有什么东西，已经悄悄地改变了。陛下。大庸工部与钦天监共同修筑的风扇台，如今已白池有余。还有吗？蒯多跟往常一样，每日鸡鸣起，夜半归。陛下，怎么了？丹穗山地洞，风扇台塌了，大庸的工匠死的死，伤的伤，很多人被埋在下面了。蒯德呢？还不清楚，已经派人前去查探了。陛下，有人见到蒯多从倒塌的风扇台地底出来了，他回了营地，但没过多久就骑马向西南而去了。陛下，蒯多往西边树林去了。你们留在这儿，不要跟过来。陛下，陛下，蒯多，蒯多。蒯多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殿下，丹穗山地洞，风扇台塌了，我要回去禀报。这不是地洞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做了什么？你找到龟息了。
他就藏在丹穗山的山脉之下。你早就探查到了，你是为他而来的。殿下，请不要再问了。你必须把东西给我。快多，你知不知道鬼血到底是什么？你知道为何我宁愿被你们大庸打败，也没有用它吗？我的母亲在与你们的战争中使用了鬼血，最终招致了一场惨绝人寰的灾难，她自己也因此殒命，留下遗诏，让东夏的后代绝不能再去找寻她。连我也不知道鬼血到底藏在哪儿。直到今天，快多，鬼血是不想治我，留着它会给你招来无尽的祸患。谢谢你告诉我，但我必须把他带回去。快多，你把它给我，我不会用它去打大庸。你也不要走，我们一起在东夏，像我养伤的时候一样，好吗？你的伤全好了吗？那就好。你是非走不可了是吗？那你抱我一下，好吗？我们这一别，恐怕再难相见。你放心，这只是麻药，很快就会恢复。这本书是我多年编撰而成的，里面记载了堪舆法事、榫卯搭建等技法。我现在把它留给你，或许将来能对东夏有用。对不起。快躲！你太蠢了。殿下，珍重。其实，这个故事从一开始，结局就已注定。你父亲短暂地出现在了我的生命中，却教会我一个道理：我们都有属于自己的使命。我再也没有想过去打搅他，因为我知道，他想见的人不是我。
但我却没想到，那一日真的是我们最后一次相见。下去吧。1个月后，我收到了探子带回的蒯夺最后的消息：蒯家全家被灭门，无人幸免。他与他心里最重要的人一起死去。你们也下去吧。而像我这样没能住进他心里的人，余生却要记着他一辈子。你说可笑吗？有的人一生如此短暂，有的人一生却又何其漫长。但我仅允许自己为他痛哭一次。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都是，也只能是冬夏的女王。这本他留下的手书帮助了冬夏，让百姓们都富庶了起来。而那座封存着玉胎的木宫，便是用书中所记载的记忆打造而成。你是他的孩子，我现在把它还给你。原来殿下是家父的故人，是我错怪你了。我没想到，蒯家竟然还有人活着。我的女儿，竟和蒯夺的儿子有这么多交集。这次我来大雍，除了来找安图，还有一件大事要办。现在看来，你就是能帮到我的人。安图。别害怕，我在这儿呢，都过去了。母亲，母亲，沧海他。你放心，他没死，我也不是他的仇人。他没死，我也不是他的仇人。女儿，这些日子苦了你了。我不觉得苦了，这些日子，我确实觉得很难过，但是，我现在觉得这就像一场噩梦，都过去了。
我很喜欢他，我要跟他在一起。您能答应吗？我也看得出他很喜欢你，但是他还有大仇未报，我怕你在他心里永远排不上第一位。没有想到啊，原来冬夏女王竟然不是第三人。可这件事儿当初是平津侯亲口告诉庄之行的呀，难道平津侯没有说实话？庄之行是平津侯的世子，是他唯一的指望。平津侯有什么理由骗他呢？是啊。庄之行是我亲手造就的怪物，他也是被我心里的恨侵蚀成这样的。他恨他的父亲，但他更恨我。我只是没有想到，他已经到了这种地步了。稍微忍一下。哎，别动，别动。哎，你轻点儿。马上好了。好。我这个药啊，涂上不仅好得快，而且绝对不会留疤。这好些日子不见，我看你都瘦了，看来在他那儿也没吃到什么好吃的。那也没有，他对我也没有那么差。那你在这儿愁眉苦脸的？烦什么呢？虽然我母亲和她的误会解除了，按理说我跟她什么事儿也没有了，但是我母亲不希望我跟她在一起，她怕我会吃苦，怕我会不幸福。你从前呢，从来不会在意他人的看法，别人的指指点点也从来不会放在心上。我心里很清楚。他有他的恨，我有我的责任。自由自在的香老板，终究不是真正的我。我看你们俩都坏得很，倒是挺般配的。这要是以后生了娃娃，那还了得？岂不是要把这京城搅得天翻地覆的？罢了，还是不要在一起的好。怪不得女王如此戏弄你，她是把和你爹的账都算在儿子身上。我也没想到，我爹竟然和他有这样一段过往。现下这女王不是你的大仇人，那第三人的线索可就断彻底了。但至少没有酿成大错。那你是不是松了一大口气呀？师傅。我就说吧，对付女人，你还太嫩了。你什么时候说过？行，你六出师傅说的。大人，香小姐差人送来的帖子，请你去一趟诊楼。完了，我去看看。等会儿，洗把脸。别又搞砸了！你六叔师傅不在，有很多事情我也教不来你啊。来，人呢？走了。哦。哎，等你把话说完了，他都该回来了。臧大人。请。诊楼今日停业，请跟我来。
我们小姐就在里面，臧大人请进吧。殿下，殿下，站住！今天的影戏就从一条小鲤鱼开始。有一天，小鲤鱼和家人走散了，再也找不着家了。它孤零零地在水里游啊游。游啊游，有一只小天鹅见它可怜，就一直陪着它。他们成为了好朋友。小天鹅对小鲤鱼好得不得了，一直帮它，照顾它。日子久了，小天鹅也喜欢上了这条小鲤鱼。可哪知道，这小鲤鱼不仅傻，心思还坏得很。他自作聪明，认为小天鹅的母亲吃了他的父母亲人。不管小天鹅对他有多好，他都要杀了他的母亲，替家人报仇。小天鹅当然要阻止了，因为他知道，小鲤鱼虽然心硬得很，毕竟不是他母亲的对手。小天鹅太为难了，他舍不得小鲤鱼，也舍不得自己的母亲，只能用自己的性命去化解小鲤鱼心中的仇恨。可谁知道，吃了小鲤鱼父母的根本不是小天鹅的母亲。得知真相的小鲤鱼却再也没有管过小天鹅的死活，就这么把它孤零零、冷冰冰地丢在一边。你说，小鲤鱼该不该死？该死。还好这只小天鹅还活着，否则小鲤鱼也活不下去了。心已经死了，活不过来了。小鲤鱼对不起小天鹅，不敢求他的原谅。那小天鹅还愿再见见他吗？其实小天鹅一直在等他。你怎么不说话？殿下，你的伤还好吗？
下，你武功高强，要再这么用力的抱下去，我这手臂就该废了。你还敢叫我殿下？安图，你说你当初对我那么冷漠无情的时候，就应该想到有今天。我不配有今天。我不许你这么说。以后，只要我找你，你就必须来见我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安图，我希望以后有我在的每一天，你都可以更加的开心和自在。我当然开心和自在啊！我是东夏的公主，又是枕楼的老板。我的家人、朋友、喜欢的人，我现在通通都有了。你笑什么？我笑某人太贪心了。我不能贪心吗？看你，哭得眼睛都肿了，小天鹅变小青蛙了。还不是因为你。是，都是在下的过错，那还请香小姐不要记恨，以后也常邀我来你的枕楼做客。我可不记仇，我有仇，都是当场报。藏海，现在我母亲在，你也在，误会也解除了，我觉得很安心。那你今晚可以睡个好觉。我可不困，今天枕楼不待客，只要我想，接下来多少天都可以没有人来。今天我要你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我。今天，来日方长，以后有时间我再慢慢跟你说。你受伤了，需要休息。好，我说，那你想听什么？什么都行，你先说。那得从10年前我挨的那2鞭子说起。藏海，我不说，不说。呆子，你快告诉我，我母亲到底跟你说了些什么？其实我也没想到，我父亲和你母亲早在10年前就认识了。什么？10年前，我父亲在东夏修筑风扇台，结果阴差阳错救下了你的母亲。所以你说呀，这天下间还真有这么巧的事儿。10年前我就见过你，10年后我回京城的第1天，又见到了你，而且之后还发生了这么多的事儿。其实我心里一直有很多话想对你说，但我又不能对你袒露身份。安图，
图上所画的就是鬼玺。我们东夏的祖先传闻是昆仑山脉西陵圣母的后人，这鬼玺便是西陵圣母的圣物之一。后来发生了一些变故，我们的祖先离开了昆仑山，一路迁徙到了东边。他们发誓要在那里开疆拓土，成就一番霸业。不久，辽阔的漠北草原上出现了一位女将军，她战无不胜，所向披靡。传言说，她身上带着一方鬼玺，那鬼玺可以召唤阴兵，附在活人身上为她作战。后来，她自立为王，她就是东夏的第一任王，傅贤女王。传说傅贤女王称王后，虽攻城略地，战无不胜，可她的身体也慢慢在发生变化。在她人生的最后一段时间，再也无人见过她真正的面目。傅贤女王知道，那是她使用鬼玺后的反噬，于是她让人将鬼玺永远封存，葬在她的尸身之旁，并嘱咐后人，永不可开启地宫。但300年后，她的后世子孙明律胡达女王，也就是我的母亲，违背了傅贤女王的遗愿，让人从地宫中取出了鬼玺，以及打开鬼玺的钥匙，那3条铜鱼。再后来的事情，你也知道了。在武和35年，在与大庸对战的战场中，东夏虽用鬼玺战胜了大庸，却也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明律胡达女王临死前尘封鬼玺，埋在无人知晓的地方。在贞顺9年，鬼玺还是被你的父亲蒯夺找到。千百年来，鬼玺的传说让无数野心之人按捺不住。当他们知道鬼玺背后的力量时，会付出一切代价去得到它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在搜集与鬼玺同源的磁石，终于打造出这个罗盘。只要将铜鱼扣在罗盘中央的磁针之上，鱼手就会指向鬼玺所在的方位。之前我与曹敬贤合作，就是为了铜鱼，但现在我已经不需要它了。殿下想我怎么做？直到今日，你的第3个仇人还如鬼魅般藏于未知暗处。只要你愿意帮我找到鬼玺，我就助你找到第3个仇人，为蒯家报仇。藏海愿与殿下结盟。别着急，结盟之前有一件事情，我要跟你说清楚。殿下请讲。罗盘和我女儿，你只能选一个。你选择罗盘，就是选择继续复仇。我不想我的女儿跟一个背负着深仇大恨的男人在一起。但如果你选择我女儿，我要你放弃复仇，不要再打鬼玺的主意。母亲，你不想听听藏海怎么回答吗？殿下让我选，我选不出来。我父亲临死前留给我一句话：从前我怎么也想不明白，但听了殿下与我爹的故事以后，我终于想明白了。原来我父亲临死前留的那句话，是留给殿下的。那么我也给殿下一个选择吧。殿下是想知道那句话
还是想让我做出选择？你威胁我？殿下对我爹的情感可以是真挚的，那么我与暗图的情感为什么不能是真挚的呢？母亲，我是您的女儿，找回鬼玺也是我的愿望和责任。自从我来大雍，危险就一直在女儿身边，女儿从未怕过，今后也不会怕。我算看出来了，你这匹马恐怕会比你父亲跑得更远。让我来看看你有多大本事吧。藏海，谢殿下成全。从今日开始，你我就是生死一体的盟友。